现在外面下着雨，我的心里流着泪，但是我不会哭，因为无哭才是对我阿姑最后的友好。现在的我要用祝福的心微微啊笑，送走我的小舅舅。我的小舅舅是我这辈子的贵人，如果没有我小舅舅的照顾，没有今天的詹雅文。我可以的，我忍得住，我可以的。咱互相鼓励，不管你现在身在任何的境界，成功也是失败，悲伤也是快乐，我们都可以的，我们挺得过来。我也希望我也能很顺利的挺过第三次的开刀。一粒海山拖来我去的命，有时如水，有时蹊跷，世事无常，繁华路撇拢的山。在这里要谢谢所有医治我小舅舅的所有医生们，谢谢你们这么慈悲的救助我的舅舅，他平安安详的离开。现在外面下着雨，我的心里流着泪，但是我不会哭，因为无哭才是对我阿姑最后的友好。现在的我要用祝福的心微微啊笑，送走我的小舅舅。我的小舅舅是我这辈子的贵人，如果没有我小舅舅的照顾，没有今天的詹雅文。我先来说我阿姑是平安安详的往生，平安为度来，为医护人员你的努力，你的照顾，你的慈悲，让我的舅舅这么安详的睡着往生了。感恩所有的医护人员，你们的慈悲，我没有办法一一的到达你们的面前跟你们说一声谢谢，所以今天我借由直播感恩所有的医护人员们，谢谢你们，无限无限的感恩。谢谢曾经治疗过我的医生们，所有的医师们，你们对于我的帮助，我无限无限的感恩。其中我要特别提到的是帮我开脑部肿瘤的医师，谢谢您精湛的医术，让我两次的手术都那么的成功完成。再来的第三次，我一样是信赖您的。人生真无常，这个道理大家都知道，但是当当我们的至亲离开的时候，万般的不舍，我相信都是在所有的事情无用散了后，才有法度放声大哭。借着这样的机会，我也鼓励所有的歌迷们，所有的朋友们，不管我们人生遇到怎么样的低潮，能够坚持的，一定要给自己希望，不要失去目标。我可以的，我忍得住，我可以的。咱互相鼓励，不管你现在身在任何的境界，成功也是失败，悲伤也是快乐，我们都可以的，我们挺得过来。我也希望我也能很顺利的挺过第三次的开刀，因为我很信任我的医师团队。再次的感恩为我动脑部手术的医师，谢谢您的慈悲包容，感谢您。